冯小刚导演、杨歌苓编剧的《芳华》不是一部大片，这里只有很正的小人物。男一号霍雷锋的刘峰是标兵，无私默默奉献，把上军政大学的机会都让给了别人，他是个英雄。其实他也有私心，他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一个女人，为了引起心爱的女人丁丁的注目。因为这个，他做的比别人多，成了标兵，成了楷模。在文工团，他却是一个多余的人，没有谁真的把他当做了神，当做了宝贝，只是觉得多了一个无聊的免费劳动力。这就是小人物，但是他真的善良，他同情帮助那个从小就备受冷落、备受欺凌一样显得多余的小平。他所爱的人却不爱他，为了自己的清明前途诬告他、伤害他。刘峰最终被撸得干干净净，带着失望被赶出了文工团。人有情，文工团却是那么冷血无情。这里面都是些贪慕虚荣、自私自利的所谓高干子弟，但是灵魂却是那么的矮小，思想却是那么的低俗，人格却是那么的差，还不如一个小人物。唇亡齿寒，贺小平因为没有背景，很有才华，但却被安排做个烫衣服的。他看着自己心爱的刘峰被无情地踢出文工团，心灰意冷，故意怠工，也被赶出了文工团。两个如此相似的青年被迫离开了最喜欢的文工团，所谓的集体，所谓的信仰，所谓的情怀，所谓的理想，狠狠地打了他们的脸。刘峰从来没有忘记作为一个人，作为一个革命青年所应有的担当和信仰。他果断地上了越战前线，断了一只胳膊，再次证明自己的善良与勇敢。小平也上了前线，在野战医院里，他感到了踏实，感到了存在感，同时也感受到了撕心裂肺的痛。生命原来是那么的脆弱，一颗炸弹下来，他挡在了伤者的胸前。他成为了英雄，却成为了精神病。这就是作为平凡人的故事，不需要太多的做作，平凡而耀眼，太真，太接地气了。正因为如此，我们才会相信他就是真实的，他是历史的一部分，尽管他只是一部电影。刘峰是一个好人，但彻彻底底的成为了退役的残疾人，穷困潦倒，战斗英雄也被人欺负，被人遗忘。相对那些家世好躲在后方的文工团同事，他们存在的人生实在是惨不忍睹。那些当年自私的高干子弟仍然继续俗下去，站在改革开放的前沿，过着丰足的日子。不过刘峰和小平却是唯一记得去给牺牲的战友扫墓的人，他们每年都回来看躺在墓碑下已经被人淡忘的战友。刘峰在火车站说，过得好不好要看跟谁比，如果和那些倒下的战友比，这已经好得很多了。默然不语，抑郁了一个小时，这境界佛性，我们太俗了。从死人堆里爬出来的人，生和死的界限早已模糊，所以他们知道生命的意义有多贵重，活着就是好。最后刘峰和小平同居了，只是没有结婚。对于已经看透生命、看清生死的人来说，结不结婚又有什么意义呢？他们只要知道你好我好就行了。看完让人想哭。芳华只是还原了一个过去了被淡忘了的时代，那个时代清